大家好，我们是第10组。那我们现在报告的是弗洛伊德最短路径演算法。然后我们的组员有高全宏、黄俊儒、陈尊友、张哲伟。弗洛伊德最短路径演算法，它的中文译称弗洛伊德演算法。OK， 那它是解决任意两点间最短路径的一种演算法，它可以正确处理有向图和复权的最短路径问题，同时呢，也被用于计算有向图的传递闭包。OK， 那它优点跟缺点，优点就是容易理解，算出任意两点间最短路径，那代码编写简单。缺点就是时间复杂度比较高，不适合计算大量数据。那弗洛伊德演算法是什么？我们再来看一下弗洛伊德演算法，这是一个有向权重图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要计算可能是1到3，好，1到3。那1到3就有2种路线，一个是1到4到3，一个是1到2到3。那1到4到3，它的这个路径呢是1加2是3嘛？那这边呢，1到2到3是1加3，所以是4，所以呢，它最短路径是1到4到3。那还有一个路径是1到2到4到3，然后这个太远了，这个大概5啊，所以最短路径是1到4到3。OK， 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题目。题目呢跟我们说，使用弗洛伊德最短路径演算法，然后呢求这个 data 500档案的这个顶点间最短距离。那它是依个主次不同，主次呢顶点到顶点的最短路径，所以我们的顶点那个什么21到164，对，最21到164 ，OK， 我们的顶点是21到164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程式。OK， 我们的程式档在这边是 C 槽里面的 C， 我们现在有一个 data 500跟 test， 这是我们的 data 500，就是长这样子，所以大家都有 OK， 然后这边是这样子 OK， 然后呢，这是我们程式码，我们程式码呢，它1到500，可是我们为了不要让它压到边界，所以我们就加上505 OK。然后我这边呢，它是这边这一行是它是没有中继点就结束了 ，OK。然后这边是先把前面的路径都印出来，然后再把中继点印出来，最后把后面的路径都印出来。这是我们的程式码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来看吧，跑一下我们的程式。我们的程式我们现在已经编译好了。编译是，然后编译好之后呢，我们再看一下 ，OK， 编译出来呢，我们的最短路径从241到164呢，最短路径是58，那从241到121，然后再到187，再到366，再到8，再24398，然后最后到164这样子 ，OK， 然后这是我们的报告，报告结束，谢谢大家。